渔家傲，宋·苏轼。临水纵横回晚空，归来转觉情怀动。梅笛烟中闻几弄，秋阴重，西山雪淡云凝冻。美酒一杯谁与共，樽前舞雪狂歌颂。腰挎金鱼精佩拥，将何用，只堪装点浮生梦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在临近水的地方随意的骑马迟暮归家，到家反而心情不平静。在暮霭中听到几支笛奏的乐曲，秋天的天气阴暗沉重，西山已见淡雪，浓云也为之凝冻了。谁与我共饮一杯美酒呢？席中用歌舞下酒，腰带配系着金鱼带，外出时被旗帜簇拥。鱼带精佩的荣华富贵又有什么用呢？只能作为如梦的人生中一个装饰而已。